你，我跟你讲，你先3号房先卖了，我把钱拿给你，你回去拿给他，你就说16房是3号房卖了，你要不要嘛？不要，我再去把你退回来。我跟你讲，你这种回去他肯定就卖了，他缺钱嘛，对不对？差不多。好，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老赵啊。今天呢，也是让一位缅甸的好朋友送一点小料子过来啊。他跟我电话上说是有几个带色的一个小后浆。这个小后浆的料子呢，它一般出货的效果会比较好，所以说我一听是带色的小后浆，我就让它赶快送过来。好，咱们等一下，它马上就到，看看这几个小后浆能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啊！哎 ，Hello， 明哥老板，哦，你看这个，哎，阿里啊，他也是第一次送货过来，但是呢，我们也是认识好久的朋友了，他知道我是做这个料子的嘛。你是好好。好的了，牛逼的了，地主家的儿子，口罩拿下来让大家认识一下你。哎，好吧 ，Hello， 明哥老板 ，Everybody。我们两个像长得像兄弟一样。对呀，像兄弟一样嘛，你呀。好，我看一下这几个小后浆。对，都是。然后有一个还开了窗，是吧？嗯。这个开了一点点窗。都有色。咱们看色的话呢，用这个黄光看，裂稍微多了一点点这个。哎呀，后浆的话是裂多吧？你看，你这中国话说的是杠杠的呀。嗯。比我说的都还要好啊。看一下，这黄味是够的。很漂亮的，就这个的话，就是这一面啊，这一面能看到。然后这些地方的话呢，应该它这个色进去不会很深啊。以我的经验来看呢，它主要还是这一面有色。但是你看它这一些的这个种水还是非常的提得起来的，就看里面能不能去小界面了这种，或者是做一个整体的一个设计。如果说是不敢去搏它的裂的话呢，就这种大小也合适嘛，它可以雕一个摆件什么的，把它这些色给它撬出来，然后就不用担心它的这些裂纹了。如果说咱们要把它切开搏的话呢，就还需要去搏它里面的裂有多少。这个的话呢也是有一滩色，这个色的话也是比较阳了。你看像其他地方的话呢，还有一些这个绿的这个表现，扩窗是可以扩的，品质呢也都是够的。我先一个一个的给大家看一看，一个一个慢慢看。哦，这个色多了嘛？这个色多，这个色多，这个、了就是裂多了一点点。如果裂不多的话，反正也是这种料子，也是一个好价格。裂多的话呢，咱们就真的是行家货了。这种就是行家货了，因为它色很阳，但是同时呢，它的瑕疵也很多。种水的话也还行，它这里有一丝丝。你是一起还是都可以？你随便吧，你一个一个可以买的话是买，一起买的话是买，随便你的。这个多少？咱们先看看这个嘛，先看看它的价实不实。哎，好。这个的话是我不给你那么多，说给你3万给你吧。三万给你。实话说，好好说，这个的话呢，价格到不了3万。实话说，我看到你万下行不行？万下行不行？不行，我给你经验吧，不给你那么多，说几个料的话是太贵了，几个给你26000给你几个，26000，几个26000给我，好，咱们谈这个，你想这个一个一个慢慢来，你想卖这个的话，就先把这个谈妥，是吧？谈妥这个呢，我就买这个；谈妥这个呢，我就买这个，最后全包给你收了。你说吧，你看到多少？8000，8000。行不行？没有乱给你这个价格。这样的话，你现在讲，谁给你我说的3万？谁给你买？谁都不可以买的。现在，好久没开张了，你是不知道外面的行情。我跟你讲，你给了8000的话，我不考虑，太低。8000不考虑，最低多少嘛？最低给你25000吧。25000，这个最低价了。行。第一次漏一点给我，我赚到钱了，我才可以多给你买的嘛。我钱都赚不到了，我下次怎么给你买货？我也是想要 money 呀。那8000也是钱嘛，对不对？8000也是钱，还是一个东西，8000换的话是换不了。你钱太低了，再高一点。给你加1000块钱吧，加1000块钱吧。问9000，问看看行不行？9000的话是够。来吧，我给你要，结果给你2万那种。2万。不是那么多。太高了，2万。这个多少？这个我刚刚跟你说了，28000。你刚才说26000呢？不是28000。你怎么一口一下一个价？来吧来，你想要26000，26000给你了，给你了，拿了，买了，这个买了，这个买了。是刚刚你说的，又不是我说的。哎，就我说的还价格还没出来的吗？好吧，你看嘛，好好看，可以的。这个的话呢，总体来说裂会比这个少一点，但是这个色没这个多嘛。然后翡翠的话它沾色就贵嘛，它主要还是色没有这个多，所以说价格肯定也要下一点点。
这给你9000，这个也给你8000，哎，啊，这个给你8000，这个列少一点嘛，列少一点的话，它情况有稍微好处理一点。太低要了，没要不，没有要了，没要不。像这种嘛，就是这个多少？哎，这个的话是不给你那么多做了，这个给你8000那种。这个8000，我一次性把价格问。这个，啊，这个就一点点，这种嘛。我知道这个一点点，这个的话是啥都不说了，我给你这个给你4000啊，卖给你。4000啊。嗯，这个东西三个的话，好好给这个大漏给你。这个大漏。嗯。这个也就是顺带给你收一下，这个，对不对？这个，就顺带给你收一下，但是呢也得看前面的这个价格。嗯。全部你要卖的话，想卖多少？4个一起。啊。全部一起打包的话是给你6万。你全部打包6万，这个也贵，也是天价。那等于你一分钱都没少，是一个道理。哎，5万，全部打包5万，走，拿走了，买了。好好的给你打一下。好。这个呢？嗯。可以给你打到一个10000。嗯，这个呢可以打到给你一个9000，嗯，好吧。这个呢？这个给你6000，这个白送行不行？什么白送？你不选啊，真的，你来还钱的，你给我说白送。给你打一个嘛。这个大漏给你，放个漏给你就。这个打个2000，差不多。2000的话是。嗯，这个已经是很实在的价格了，跟你讲。我知道你给我很实在的价格，但是东西也是很。是吗？你看这个能加到给你10000了，而且我说实话，我最看重的也就是这个，这些呢也就是顺带着收收，你看行不行？再高一点，我打电话问一下，这个是我的货。还打电话问一下？我啥都不说你的，我的货的话是，哎，我还要再问，还要再问问你家里面啊？不是，我是我的货呀，我的货的话是我啥都不说，哎，老婆要给了，这样说话吧，来吧，我问一下啊。嗯，哎，你刚刚我是又白白的变了。东东的，哎，不能漏漏了，哎，漏下来了，漏下来的，他说漏了，那没有什么漏了，我说再高一点，漏给你了的，再高一点，嗯，高多少？高500块钱行不行？这高500块钱，我拿个500，我是去不了500，五百给你的红包啊，不行吗？我不行，高个500块钱啊，哎，500块钱的话是。你好好说，你最低要多少？你也让我加一点嘛。你说嘛，让我加一点。你希望卖多少啊？你觉得你能来吧？应该卖多少？这个给我15000，给我这个给我14000。啊，这两个都超过了，那这两个白送。可以了吧？这怎么这个两个白送？不是来送的，来买我的，来还钱的。你给我白送的话是啊喽。给你3万，全部打电话阿龙问一下，行就行，不行就3万。对。这里面真的是，如果换做别人了嘛，我最高开到28000，你来吗？我多给你加个1000块钱，下一次出去玩就是你开钱，你请客。反正今天是你卖东西给我，你赚了钱的，你要请我吃饭，你要请我去玩。给你去吧，你也现在等一下，我问一下。那个东西给我拿着，忙着。嗯，好。以后给我这个地方。好吧，3万。那怎么好了？他是。没有钱了，是他太小。没有钱了，3万就卖了嘛。你也是我的老婆。你先卖了，卖了之后你回去再跟他商量。我买的他不好的，你不知道。我跟你讲，嗯，你先3万块钱先卖了，我把钱拿给你，嗯，你回去拿给他，嗯，你就说十九房间是3万块钱卖了，你要不要嘛？对。不要我再去把你退回来。我跟你讲，你这种回去他肯定就卖了，他缺钱嘛，对不对？差不多。老朋友给你了。对了嘛，你拿钱来付给他，现金给你。谢谢，嗯，OK。哎，3万，好久没钱，没看到钱了，哇！好久没看到钱了，发财！啊，多找点好货，等你老爹说。找点好货，找点给你。啊，几百万、几百万的搬过来。你想要几百万真的吗？真的，只要你找得来，你拿过来看。Okay, 好。我给你价，卖不卖是你的事。哎，你一丢丢给我是几百万货拿过来了，你给我2-3万的话，我怎么办？行 ，OK 啊，走了吧。好的，好的，慢点啊，慢点，我要研究一下这几个要怎么做。好，好，拜拜，下次有货送过来。OK，See you，See you。好，朋友们，咱们看看这几件货。像这个的话呢，也就像刚刚我说的那样，就看它俏色出来这个手把件行不行了。你看它这个色是绕满身的，这种娘绿色是绕满身的，黄味也够。这种色做出来它是带点冰感的，你看这些地方你就能看得出来，它这里是一条水路，你打灯它是寒光是有的，是吧？就是裂多，这个石头裂不多的话，这个价格也拿不到，是吧？那这些色很阳。
情况很好的话，这个一个手把件这种洋绿色的呢，可能就会把刚刚所有的价格给它打回来，但是不含工费啊，可能这个一个工费的话就要花掉个七八千，工好一点的话可能也是万把块钱的一个工，然后最后的话出出来效果好的话能卖一个三万多应该没什么大问题啊，但是这个呢他们还得再看。然后再分析这个的话呢，其实也就是看这一片色下去有没有厚度，或者说是像刚刚上次那一块一样，把这一面的色敲出来做一个摆件啊，或者是一个手把，但是像这个实型呢也就只能做一个摆件了，是吧，这边开一点，然后上面哎，或者说是这种开也行，对吧，一个小摆件，反正就是这种洋色的这种小摆件啊。翡翠这个东西它就是带色，因为这个色也很洋的，这种弄出来的话工费这些加上去，反正1万多2万块钱也能看得到，这种就是工费贵啊，工费贵。料子的话呢主要就是个裂多，还有一种方案呢就是给它切开看看到底能不能出这种洋绿的界面，这个的话风险会大一点点，这个的话就见仁见智吧。然后这个的话呢情况就会比刚才那两块要好处理的多啊，不是说它的质量有多好，而是它这个裂不是很多啊，而且它这个色呢也在这里，它可以抛开取挂件也行，或者是说把皮扒了咱们就做一个小手玩，你看是吧，这个捏在手上的这个也合适，然后它又有这个俏色的话呢它就会显得比较有特色，对吧，它不是一个单调的一个白色，哎，它上面挂了一包绿是吧，咱手上一玩的话呢也比较抢眼比较亮眼啊。这三个料子呢总体来说这个价格入手都还行，然后最后这件呢也就当是一个白送了，它的色呢飘了挂了一点点羊，像这种料子呢它做手把或者做摆件的话呢会稍微浪费掉，因为它整体的品质不是很好不是很够，然后呢飘的色也不是很多，所以像这种料子的话呢就会把它给皮扒开，或者是咱们就这样就卖看看有没有喜欢的，也就基本上也就这几种情况了。好，然后这个的话呢到时候我看看这两个拿去给袁哥或者是找那个处得好的那个雕刻师朋友看看能够做啥什么样的货啊，这两个呢也就先这样放着吧。好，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就结束了喜欢翡翠的朋友呢给老赵点点关注点点赞，如果说是有下集呢咱们会在结尾呢给大家透露一下这些东西我们到底会不会做货啊，咱们下期见，拜拜。